2023年4月18日，长峰医院火灾事故发生后，市公安局会同消防等相关部门连夜开展调查访问、勘查检验等工作。经查，长峰医院院长王某龄、副院长汪某、总务科主任王某阳、施工公司负责人王某峰、现场施工人员程某军等12人涉嫌重大责任事故罪，目前上述人员已被公安机关依法刑事拘留，案件正在进一步工作中。下一步，公安机关将会同相关部门进一步深入侦查调查，完善固定证据，依法打击处理。